这曲光汉女小子怎么这么明目张胆的呀？一张痴汉脸紧紧地盯住程潇看，他讲话他就看着他笑，他摇头他也跟着摇头，眼神有意无意，但最后都会落在他的身上。旁边的小明哥正在唱想见你，你一直唱想见你，他虽然转过来了，但其实什么也没听见，直到一声这才回过神来。救命，我真的会萌萌哥。